我们再来看看乒乓球。那么昨天呢，中国乒协的官方网站呢发布了重要的公告，为了进一步深化体育改革，确保2020年东京奥运会各项筹备工作的顺利进行，中国乒乓球协会将进行实体化改革的试点，成立中国乒乓球协会第九届委员会换届筹备工作小组。那么中国乒乓球协会的副主席刘国梁将担任工作小组组长，并主持协会工作。公告发布之后呢，我台乒乓球的专项记者周道在第一时间采访到了刘国梁。回归球馆，刘国梁将会用大部分的精力投入到东京奥运周期的备战当中。现在是北京时间9月27号的下午4点钟，我身后呢就是国家体育总局训练局的乒乓球馆。刘国梁自从去年6月份卸任中国乒乓球队总教练，担任中国乒协副主席1年03个月以来呢，就基本消失在公众的视野。今天下午，刘国梁重新回到了乒乓馆，他目前的新职务是中国乒协换届筹备工作小组的组长，同时主持中国乒协的工作。其实我已经1年3个月没有回到这个球馆了，但是来到这个球馆，我感觉依然是那么亲切，就像回家一样。还行，现在队员练的都还可以。还可以。几个小的几个比赛打的，还在管理上的，力现在还比较大，受伤比较紧，包括他们游戏啊、平时啊、作息啊。像篮球是吧，去年大家知道已经这种改革做得不错，其实包括我们乒羽中心的羽毛球从3月份也已经进行了是吧这个改革的试点，实体的东西实际的里边还是要抓住重点，所以我来说感觉里边有自己熟悉的，你像这个备战是吧，东京奥运会备战来说肯定还是在这2年之间是重中之重。除此之外是吧，协会实体化那必须承担的责任就更大了是吧，怎么能够为社会做贡献，而且乒乓球被誉为国球，它不是一般的运动，在群众基础也比较好，成绩也比较好，国际上话语权也比较好，我觉得应该是吧能够让世界以乒乓球为中心。距离东京奥运会还有不足2年的时间，中国乒乓球队的奥运备战必须是乒协工作中的重中之重。对此，刘国梁表示，自己最大一部分的精力也将投入到备战之中。跟以往备战最大的不同是多了一项混双，可能在这个项目当中，我们还没有完全的是吧，把这个备战的战略投入到实际当中。因为大家别看多了一个混双，因为它是牵扯着男女队要统一来完成，而且只有一对选手是吧能够参赛，所以保险系数是最小的。更重要的一点。是，他是第一块金牌。过去的1年03个月，刘国梁回归了家庭，陪大女儿刘雨杰世界各地征战高尔夫比赛是他的生活重心。现在重新回归乒乓球，家人都表示支持。最近一段时间1个多月里边，对莹莹的训练管得少了点，成绩也差了点，这也是我比较担心的。但是我相信，他妈妈应该会管得比我更好。今天，刘国梁将以中国乒协副主席的身份，在成都参加国际乒联女子世界杯的开幕式。